我们的羔羊排可以做手把肉吃，也可以这样煎着吃呢。嗯、有肉了，放羊排。这个煎一会儿就可以放面了，这个可以放面了。嗯 姐夫，你这烤的都焦黄焦黄的了。嗯，这这回可以放菜了。再放点这个辣椒干。我喜欢吃辣的，多放点，姐夫。好的，我们这羊排再撒点这个孜然料就可以出锅了。煎羊排出锅。哇，香味出来了，姐夫。再最后一个快，快拿上桌。哇。 终于可以吃煎羊排了，嗯、姐夫，煎羊排非常适合我的胃，那不挺好吗？多吃。嗯,嗯。嗯。这这个煎的入味了。嗯。 这味道，嘎耳朵的味道，嗯，这才香。男人说爱吃煎羊排是有道理的，嘎耳朵的味道感觉上来了个，哥，那我挺好。嗯。嗯 这羊煎煎煎羊排味道是真美着了。嗯，煎羊排可得趁热吃，凉了就不好吃了。这个，嗯。煎羊排我外甥弟弟还有小姨子他们特别爱吃，这不挺好吗？嗯。嗯